美丽的十三陵不但有金碧辉煌的宫殿，而且有雄伟壮丽的天寿山，更有烟波浩渺的十三陵水库。十三陵目前只开放了两个定陵或长陵，更有11个王陵散落在十三陵广阔的土地上。在这迷人的王陵上，再见了，美丽的十三陵。再见了，朋友们。